米与老爹。第一集，可以哭泣，但不要泄气。爷，虽然我无能，虽然他白贼，但是我们法力无边，我们还是赢了，哈哈哈！骗你，吓你，买你，你们就乖乖当呆包了。老爹，你怎么垂头丧气？我太会花钱吗？我以后不要生病了。哎，你生病花钱小事一桩，但是我们选输了，我快乐不起来呀。可怜的老爹，可是我觉得我们已经打了一场漂亮的仗。没关系，小英说你可以哭泣，但不要泄气。好了，发泄过情绪就好。我想这样吧，以前都是你遛我，今天换我遛你好了。老爹乖哦，不要伤心，我去拿狗脸来遛你吧。